是小水箱车常用于窄巷、产业道路救灾，因应道路太小，正常消防车无法进入使用的。现在来是这个小水箱车放水，我们就请朋友打 PDO， 打完 PDO 之后，现在开始确实它已经下降了。那我们现在就是开那个水箱开关。好，那现在就是纯粹吃水箱的水，后面没有进水嘛哈。没有来，那我们先停放啊，先开这边。我看这个苗子的那个是 flush 就是1000，这边也是 flush 2000都是。我先开出水口，好，另外一边也先开出水口。然后我们油门先加到，先提速一下，大概先提到5，然后两边等下我们一起开。有没有先调成直线啊？有，现在是直线，我刚调过了。你有没有调直线？有，好，好，有没有一起开？两边一起开，开1、2，好，加油！好，上不去，上不去，油门先调整啊，上不去，没有办法满足它的那个流量。好，停放。好，停放。啊，为什么不行？水量不够，不是，因为怕能不够。哦，对，是。它来100米哪里还没有到这 PDO 一样有打，然后我们这个是瞄1000，等下我们出1线就好。这种大关键，对，后面没有中继水线的，水箱开关一样打开，然后这时候那个压力是0，然后我先稍微加压一下。